Hello，大家好，我是来自美国的 Liz，今天跟你们聊的话题呢是几款我经常用的香波。那先说一下，大家都知道我是用有很多视频教大家脱发，然后防止脱发、防止掉发，所以这些香波呢很多会跟防止掉发、防止脱发的香波有关系。那先说一下，大家都知道我就是有掉发啊，就是脱发呀，这个长期跟掉发、脱发看涨的，曾经就是头发秃的。旁边白白的都能看得到的这样情况下，所以我说的这些所有的香波呢，都是跟脱发、掉发和蓖麻油有一些关系的这个香波洗发精。如果呢你对这方面不感兴趣的话，大家可以直接转台，直接关掉。好，那我们就说一下第一个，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这个哈，这个虽然它本身呢没有说防止脱发，但是呢我是用蓖麻油做头发，就是把蓖麻油涂在头上以后，我用它来洗。因为这款香波呢，我自己也是就是油性头发嘛，所以呢，我觉得说它这个洗得非常非常的干净。还有我用蓖麻油做完整个护发的疗程以后呢，我就用它来洗。这款是非常干净，而且这款呢，我们自己家附近的这个 local 就是店里面经常就是你去买，几乎就是没有货或者最后剩一两瓶，所以后来我都在 Amazon 上面买，然后价钱还比它便宜那么一两块。反正就是他们也推荐，就是专门卖这种洗发精的，也是说这款是非常好的，所以我个人非常推荐，我也用很久了。然后呢，先说一下这些我都没有跟他们厂家没有给我任何的钱让我合作或者怎么样哈，所以就是无管的。然后第二款呢，这款呢，它就是防止脱发的 anti-hair thinning，就是防止让你头发变得更细。所有脱发的朋友呢，很多人就是说，如果你们去，就是去这些掉发机构，你问他的话，他们都会告诉你，哦，你脱头发的话，很多时候是让你头发先变得细的，然后再变成很 weak，就是然后最后脱落，所以它是让你头发呢先不要变得那么细，也等于就是防止脱发。然后它这里是 biotin shampoo，大家都知道 biotin 就是能让我们长头发和指甲，就是这种神经细端的这些东西。好，然后它这里有十七个可以让你，就是这些防脱发的所有的成分，它这里有写在这里。然后呢，还有一些没有，这些成分是没有的，没有的成分，这里所有的没有的成分都是不会让我们掉头发的。就是如果你把这个 paraben 放在香波里面，这个就会容易让我们掉头发，所以它是没有这个掉发的成分的哈。所以这款呢，我个人也是非常喜欢。然后下一款呢，我今天就跟大家推荐三款。然后有的时候我会就一段段时间，我会跟他们换一些牌子来用。但是有几款是我一直在用的哈。为什么会换呢？我待会跟大家解释哈。因为有的时候一种香波你不能用长时间老用一种香波，它本身的这个功能啊就会退，就没有你第一次用的时候那么厉害。所以呢，我会一段时间用某种的，然后过一段时间再换一下，甚至这三款我待会跟大家说我是怎么用的哈。然后这款香波呢，大家不要着急哈，一共三款，我的所有链接都会放在信息栏，我的信息栏里面有很多很多我喜欢的东西，好吃的、好用的，什么都放在里面，大家就是一个大宝藏，所以大家问我问题之前可以先去我信息栏看一下，都在里面。好，那这一款呢？这款就是我个人非常推荐的，但是呢，它也是有一个小小的缺点的，到时候我会告诉大家。那这款呢，就是 Castor Oil Shampoo，所有 Jamaica Black Castor Oil，也就是蓖麻油，黑色的蓖麻油的香波。那这款的好处呢，就是说它本身蓖麻油是一个可以防止掉发的一个东西，一个油哈，非常有用，对我来说。那这一款呢，就是蓖麻油的香波，所以它本身就是油，可以让你，那蓖麻油最主要的功能就是会让你头发变粗，还有别的很多的功能哈。那可是呢，为什么？然后它这个也是 sulfate free。有一些有部分，我不是说全部，有部分本身就是你们去买店里面的 regular shampoo，就正常的香波，它都有一些会让你掉发的成分，所以它有一些成分是没有的，像是 sulfate 这里写的这个成分哈。那
我现在要说的就是说这款香波的使用起来，如果说这款香波我使用的非常非常好用，因为每次洗完的话，像我现在头发其实就是刚刚用这款香波洗的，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是非常非常清爽的感觉吧，而且就是很清爽，你会感觉这款洗的非常干净，但你用别的香波洗以后，这种东西大家试一下就知道了。然后呢，而且它这款是有这个garlic 就是消炎，它本身就有消炎的，就是蒜头香波。那这一款的用起来它的确就是说它是很有用的，可是它用起来就是像是香波和油在你头上洗，然后你冲掉的时候，你觉得就是你即使冲得很干净，你还会觉得还是有那么一点油油的感觉。如果你是干性头发，可能你会觉得很适合。可是像我这样油性头发呢，我就会觉得有一点油油。但是为什么还用它？因为它有用啊，就是因为我一直都在用蓖麻油治疗头发，治疗掉发。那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哎，我平时都在涂蓖麻油，我为什么香波还要去用蓖麻油呢？那是因为你既然要做一个事情的话，就是所有可以用到的时候都用上它。平时我洗头，对不对？我也要用香波，那为什么就不用一个可以防止掉发，甚至可以帮我头发变粗的呢？我时间都用在这里，时间是最宝贵的资源，所以我何不如用同样的时间，那就用好一点的东西呢？所以我就是用这款。用完以后，我跟你说，我认为它头上会有一点油，它有它好处，有它坏处。就是坏处当然就是有一点会感觉油油的，不像平常的香波一样。打个比方嘛，你们现在看，现在正好我就洗完头发以后，我这个头发会掉下来，就是那种很清爽。那是因为我用了这一款。那这一款，那如果我用这一款的话，我的这一坠头发真的很巧，我这一坠头发就不会掉下来，因为呢，这个就会因为它的油性会让我卡在上面。就像喷了一个那个似的，但也没有那么夸张，那就没有这么容易掉下来，所以就是大概给大家一个感觉吧。但是呢，它有一点油在留在你头上也是好，说明它的这个功能它有用。这个油，因为平时你们用蓖麻油的时候，你也是要让它停留在你头皮上很长时间，才比较长的时间才有用的。所以这款呢，它有一点这种蓖麻油的成分停留在你头上也是好的，只是我不知道你会不会特别喜欢这种感觉，所以你可以买来试一试看。但如果说不是喜欢很油的蓖麻油的那种油的那个朋友呢，你们可以用，就是说把它 mix 一下，比如说用一点这个再用一点这个来用也可以，然后慢慢去适应它。我用的时候就用这款，就用这款，然后用这款的时候我就用这款，然后用这款的时候我就用这一款。所以呢，总共三款，我试试看我能不能把三个瓶子一起拿起来，就是这样子。那这一款呢，就是洗清洁能力真的超强，然后真的会把你头上的什么油腻啊什么洗得干干净净，然后还有消炎啊，然后我自己用了以后，我觉得头皮屑也没有这么多了。我觉得个人是一段时间用一下这款，就是让洗嘛，你好好把头上啊头皮上面油都洗干净。然后最重要是你们用蓖麻油的时候，你用完的时候用这款洗的话，会洗得非常非常干净。这个细节我会在我教大家怎么用蓖麻油里面有空以前讲过，但以后会讲的话我都会告诉大家用这款洗哈。所以这款对我来说是功能性非常强的一个香波。然后这款的洗发精呢，对我来说就是说 no brainer， 就是说你不用想就可以去买的，就是因为它所有的成分在里面都是来帮你让头发防止头发变细呀、啊，然后由变细啊变 weak 以后呢，然后就容易掉，就是所以呢就让你头发变得更强更粗嘛。然后还有 biotin 吧，对不对？所以呢，就是说这款对我来说就是可以闭着，对我自己来说我是闭着眼睛就可以买的这一款。那还有 biotin 那个成分是吧，那就不用说。那这款呢对我来说就是说一段时间洗一下。我是怎么用这三款的呢？因为这一款的话我真的不能每一次都用，那我永远头发都是感觉油油的。那这款的时候呢，我这两款会交替的使用，日常情况下比如说今天洗头用这款，然后明天洗头用这款，然后在重要的场合的时候，我希望我头发比较干净比较清爽的时候，就比如说要去开一个比较见一个比较重要的领导人物啊之类的，或者说比较重要的场合的时候，我就会用这款，因为会让头发看起来很干净很干净很清爽。
我说给大家做视频之前，我去洗澡也会用这款，然后还有这款是用蓖麻油护发，以后我肯定会用这款洗，因为我不可能再用这款去洗。这款的话我本来就很油的头洗的，还是上面还是有点油，所以我不会用这款。所以这款是用来清洁的作用最大。蓖麻油用了以后，那这一款呢，就是其实日常都可以洗的。然后这一款呢，就是它本身会让你，如果说没有时间去用蓖麻油护发的朋友呢，就买这一款。然后平常反正你都要洗头发，你就用这一款，就等于是无意之间，不费什么力气，你只是做平常要做的事情，你也可以让自己头发上面有一些蓖麻油。那甚至像我一样，就是非常非常认真的。就是要涂蓖麻油啊，然后加上这款香波，平时都用着它的。然后这一款呢，就是如果大家觉得说，哎，我可能到了年龄，我头发还很多，可是我想要防止自己掉发的话，用这款也是很好。所以说这两款我是交替使用，然后这款是重要场合和用完蓖麻油以后用。所以我自己的，因为我经常用蓖麻油，所以我自己差不多用一次这个，用一次这个，用一次这个，差不多这样子。那有的时候如果经常把蓖麻油涂上去，可能有时候每一天都涂一下，那我就会经常用这款。然后有的时候会停止用蓖麻油的时候，我就用这款来洗头。然后平常的情况下，我会 switch 来 switch 去，也就这三款。然后一段段时间，我也会换一些牌子尝试尝试吧。反正今天最重要要讲的呢，就是这三款香波，我把连接都放在信息栏，大家可以自己去看。好，那对了，说到这里，如果大家还在看我视频的话，不要忘记帮我点一个赞，会对我这个 channel 有很大的帮助。然后我这 channel 做大部分就是掉发的问题啊，因为但最多，因为我之前有做一些开箱和美国的生活，可是发现好多人一直问我，就是我做了掉发以后，大家一直问我这个问题，所以我大概会应着大家问题，然后做一些掉发的，做一些开箱的和美国生活的视频，然后就这样子。好，那片尾的话跟大家说一下，我有会员频道，里面有一些我自己认为是非常有价值的视频，大家也欢迎加入我的会员。好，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